Hello， 大家好，我是 Christy， 欢迎回来我的频道。那今天呢是要跟大家做一个开箱视频，主要就是开我旁边这一堆东西。那这一堆呢，大多数都是我在黑五的时候折扣期间买的一些东西。那今天的方式呢，我会采取一个边开箱边上妆这样一个方式，因为今天的产品的话会有一些底妆啊，包括说一些眼影啊、彩妆之类的。好了，那我们废话不多说，就直接开始吧。那我们现在就从下面这个比较大一点的箱子开始。先跟大家讲一下，这个箱子是我在英国的一个网站叫 Look Fantastic 买的。其实他们这个集团应该是叫 The Hut， 但是它有 Look Fantastic， 还有 Feel Unique 啊什么，就是英国的好几个这种网站。然后的话，他们是可以直邮 ，Look Fantastic 是可以直邮国内的，所以买起来还蛮方便的。我先把它拿了放到旁边。那第一个看到的呢，就是这个欧缇丽的这个套装，这个套组里面都是比较小的一些中样啊之类的，然后有一个葡萄水，然后有一个冰淇淋面霜，还有个面膜，然后另外两个东西是什么我不太知道啊，因为的话我现在就是拍视频嘛，然后希望能够经常多试一些产品，所以我最近就特别喜欢这种小的套装类型的这种 kit， 因为这样子的话能够让我就是多试一些产品，如果说我找到比较合适我的，然后我再去买正装，也能够就是试不同的比较多的东西，多给你们一些反馈嘛。那这一套的话，其实这里面的东西我都没有用过，我没有怎么用过欧缇丽他们家的东西。那用完了之后的话，可能如果说有一些特别好用的，我再给你们汇报。然后另外的话，我还买了欧缇丽他们家的一个，这个应该是正装，它是一个面膜，它是叫 Purifying Mask， 就是欧缇丽他们家这种木头盖子的这个面膜，它一系列好像有4、5支的样子，每一支的功效都不一样，好像评价都还不错。然后我买的这一支的话，它是属于叫洁净面膜，应该也是属于好像很多说是跟祛痘相关的，就是比较适合痘痘肌的，因为我是很容易长痘的皮肤嘛，所以我就想买这一支来试一下。这个的话，我用完了之后的话，再给你们一个反馈。还有在 Look Fantastic 买的一个是这个奥伦索纳的一个黑皂，是这样子的。它打开之后呢是这样子的，有一个小盒子，然后这个白色盒子里面有一个这个黑色的东西是可以推出来的。来之后呢，里面就是这一块皂。这个皂呢本来是有这个塑封的东西把它装住的，然后这个我已经用过2次了。它这个黑皂大概是这么大的样子。非常非常耐用，就是我大概用过2、3次，就完全看不出来它有少啊或者怎么样的。觉得它洗完了之后的话，是脸上会有那种涩涩的感觉，但是也不会涩到非常干。因为像皂基类的洁面哦，我以前用过，比如说像倩碧的那个洗脸的，还有雪花秀的有一个那个洗脸的皂叫什么来着，我不记得了。就那2款洗完了之后，我觉得脸上都会，它是感觉很干净很清爽，但是会有点过于干涩了，即使我是会有的皮肤还是会有这种感觉，但这一款的话洗完了就是脸上会感觉有点涩，很清爽很干净，但是不会感觉很紧绷啊，这样子不会有这种不舒服的感觉。下一个东西呢是一个洗头发的，叫 Crystal Free Robin 他们家的一个海盐的一个香铺吧。这个呢我买的也是小的，是75毫升的，大的好像是250毫升的。我也是想先买个小的试一下，因为不确定适不适合我，因为我头发非常非常油，这个据说就是清洁力很强很强。然后它里面呢是有比较，我这样子给你们看，可能你们不太看得出来它里面的这个膏体具体是什么样子的。它是感觉是比较大颗的海盐，然后混合着一些白色的膏状的一些东西这样子的。然后我感觉这一款是非常适合你头发比较油的人的。我讲真的，我用这个就是这个是我买的洗发产品里应该是比较贵的吧。我以前都用一些比较开价的，比较就是超市就能买到那种洗发水，但是我用这个之后，我就在想，我前20几年头发是不是从来没有洗干净过？因为我是每天都要洗头的人，我只要1天不洗头，头发就会非常油。然后我用完这个之后的话，就是第2天过了1晚上，到第2天晚上的时候，就是当天晚上我应该已经要洗头了，但是我摸一下那个头发，就是感觉就是完全没有油腻的感觉，非常非常的顺，就是非常的清爽，就是很清爽，就刚洗完头大概2、3个小时吹干之后，头发那种清爽的感觉一直保持到第2天的晚上。所以这款的话，我觉得我之后应该会去买它的一个正装，真的洗得非常干净。如果说你也是头发比较油的人的话，我非常推荐这一款。终于要讲到彩妆的东西了，我已经不能忍受我脸上一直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出现在镜头上。这个呢，就是你们应该很多人也知道，我不知道这个牌子怎么读，叫 Embryolix 吗？我不知道，就它是一个隔离，看它写的是 Moisturizer Makeup Primer Moisturizing Mask， 就是它应该是可以做 primer， 也可以做面膜来用的。就是这个打开来呢是这样子的，它这个管子是那种铁皮管，哎，我一直以为它是那种软的塑料管，但没有想到是铁皮管。我们现在就上脸试一下。
它的质地非常的水润，我感觉我涂的有点多了，就是脸上会有点这种抹不开的感觉。我感觉它的用量其实应该蛮省的，应该稍微挤一点就可以涂个全脸的感觉。我觉得这个保湿效果应该会非常不错哎，但是感觉又有一点点油分在脸上的感觉。你们看我现在脸上是不是比刚刚没有上 primer 的时候，就是有一些这种油油的这种光泽感啊？不知道会不会对后续的底妆有一个提亮的感觉。OK， 那我们现在就是准备上底妆，那我们就拆第二个包裹来。这个包裹呢是在 Cub Beauty 买的，也是一个英国的网站。然后在他们家我买的东西不是特别多，但是呢有一个我很期待的底妆，我们现在就来试一下。他们家我一共是买了4样东西，那就一个一个来讲咯。第一个呢是这个 Becca 的一个套组，也是就是不是正装，它都是比较小的这种kit 的这种组合的形式。然后一个是高光，还有一个腮红，然后打开是这样一个银色的小袋子装着的。这2个就是套装里面的东西啦，它们的样子是长得一模一样的。打开来是这样子的，这个是腮红，它的色号是 Flower Child 的。然后这个的话是一个膏状的高光，是他们家好像也是比较火的一个色号，叫 OPAL， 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么读哦。然后我现在给你们试一下这2个的颜色。这个是 Flower Child 的这个腮红，这个颜色还蛮自然的，它比我想象中的更偏粉一点点，比较偏粉一点。然后这是高光，这是 OPAL 的高光，是不是还挺亮的？这个高光，如果说你光看它这个饼的这个颜色，会觉得它颜色挺深的。但是我刚上手之后，我觉得它这个颜色其实还可以。但是我现在还没有上底妆，所以这2个我就先不用，先放在那边等一会儿。还买了一个 Becca 的这个粉底液，它是叫 Ultimate Coverage Complexing Cream Scent， 它是一个虽然叫 cream， 但是其实应该是粉底液啦。然后我买的色号是 Scent， 这一款的话好像是比较 full coverage 那种，就是遮瑕度会比较高一点点的。看来呢是这样子的 ，Becca 他们家的包装，我觉得基本上都是这种银银的，然后再加上这种磨砂这种金属加磨砂这种质感的一个组合。然后它这个质感我还蛮喜欢的，手感非常好。这个色号是盲买的，我也不知道它适不适合我。希望今天这个视频不要出来的我颜色太过奇怪。它在我手上挤出来的质地是这样子的，会稍微有一点点流动性，但是其实质地还是挺粘稠的。那我今天上脸呢，也会一半用海绵，一半用粉底刷这样的样子，给你们比较一下这个粉底上脸的一个效果。这半边脸呢，我就用 Real Technical 这个海绵淡蓝上妆。我感觉我买的这个色号好像还行耶，没有好像跟我肤色差很多，没有很违和的感觉，好像还可以。你们觉得这个色号还 OK 吗？就我现在拍的这2下来看，我觉得我对它的遮瑕度还挺满意的。你们也看得出来，我脸上这个瑕疵比较多，所以我对粉底液的这个遮瑕度的要求是非常高的。这粉底液我喜欢哎，你们看一下，我这半边是用海绵蛋上好妆的，然后这半边是没有的，是不是 coverage 的程度很明显？这半边等会儿用刷子上，我觉得遮瑕度应该会更高。好了，我们现在先把这半边的脸也上一下。我现在感觉我对我买的这一款的色号买的非常满意，我觉得这个色号还蛮适合我的。我的天，这边用刷子上的它的这个 coverage 的程度真的超级厉害。好，我现在粉底已经上完啦，给你们看一下。这半边是用海绵蛋上的，就是瑕疵还是能看出来一些。你们看这边有一些这种斑斑点点，但是这一半边你们看一下，这边是用刷子上的，基本上刚刚的瑕疵就完全不见了。拉近给你们看一下。这款我非常喜欢它的遮瑕度。我当时去买这款的时候，我就是看有博主试过，说它是 full coverage， 就是遮瑕度非常高，所以我才会去下单。但是我感觉它好像不是 oil free 的，就是你们看我脸上就是那种光泽感蛮强的，就是感觉油分蛮多的。我是感觉脸上有一点油腻的感觉。如果说你是比较喜欢高遮瑕，然后同时又比较喜欢这种比较油亮一点的这种光泽肌的话，那这一款底妆你应该很喜欢。但是我个人的话是比较喜欢雾面一点的底妆的，所以我现在准备去用散粉把我这个脸定个妆。我实在是有点受不了它在镜头面前这个很锃亮的这种感觉。但是其实如果说你是喜欢这种妆效的，就会感觉还蛮美的，有没有？你们看这个颧骨的这个亮光。
我用2CMA 的这个散粉去定一下妆。这个散粉呢，就是它只是说会让你的脸看上去没有那么油亮，但是不会说特别多的去改变这个粉底的持妆力呀，或者说它的其他一些功效。因为我今天的话还是想去做一个这个8小时、10小时的这样一个测试，可能等到今天晚一点的时候再给你们看一下这个粉底在全脸上的一个效果是怎么样子的。所以我不想用这种定妆啊，或者说持妆功能性影响太大的这种蜜粉去定妆，我只是用这个散粉去把它的这个妆效变成哑光一点点，这样好去做后续的一个上妆。那我今天晚一点的话，也会去跟你们更新这个粉底液，可能5小时、10小时之后差不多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好，我现在在镜头面前，虽然说是一片惨白，但终于不是这个满脸痘印痘坑的这个黄脸婆的形象了。那因为我这次呢没有买这个眉毛的产品，所以我现在去赶紧的、迅速的把我这个眉毛先画一下。好了，眉毛画好啦，现在看镜头里面的自己终于舒服多了。好，那我们现在就继续开下面的东西。那下面我拿到呢是一个 Stila 的这个套组，它也是它的一个圣诞还是说假日套装吧，里面是这种就是液体的眼影，就是那种很闪很亮的他们家的那个明星产品。然后我买的这一套，它的3个颜色是这样子的，然后分别是 Diamond Dusk、Kitten Karma 还有 Smoky Stone， 然后这3个颜色我觉得都还蛮好看的，是这样子的，超级闪，超级 bling bling。3个颜色是这样子的，里面都是有那种带有很细很细的那种银色的这种闪片的，然后底色不一样，这个就是银色的底色，然后这个是有一点那种红色的底色，这个是带有一点点棕色这种底色的。我是只是涂了一下，然后我现在试着把它们拍开。你在眼睛上用的话，肯定涂上去之后还是要拍开的，给你们看一下拍开之后的效果。拍开之后呢，可能看不太出来它本身底色的那个颜色，但是可以看出来它在眼睛上的话，拍开之后是怎么样的一个效果，超级超级闪 bling bling 的。我觉得这一款呢，就是你画眼妆的时候最后一步，可能在眼皮中间加一点这种 bling bling 的这种东西的，使得眼睛的这个眼妆啊更加闪亮一点啊，更加有神一点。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合适的。下来是一个 Jewel 他们家的高光，这个高光我想买好久好久好久了，因为我之前一直在 Beautylish 看到，然后就是一直加在购物车，但是就没有买。它的盒子是这样子的，但是其实里面的东西并没有那么大了，里面是这样子的，拿出来，然后是这样一块高光，然后超级超级闪。你看它这个外壳就是这种 bling bling 的，但是很容易沾指纹。下来呢是这样子的一块高光，还挺大一块的，是不是？比刚刚那个贝卡那个大多了，在我手上看。然后这边呢还有一块镜子，我会把所有的产品信息啊，还有链接啊，都放在那个 info box 里面。就如果色号不太确定的话，你们直接就去那个下面看就可以了。然后这个颜色呢，我来试一下。是一个比较低调一点香槟色，我是比较喜欢这种比较细腻一点的，还有像 Laura Mercier 那种就是整个感觉比较细腻一些这种类型的高光。然后这一块的话，我们现在就来试用一下。哇，它上脸还是很闪哎，上脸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它出现了一些这种偏光的感觉，好像比刚刚在手臂上是闪很多。能看出来它的那个光吗？其实我刚铺完散粉之后，脸上其实已经完全是雾面的，那这一道光其实就是刚刚高光的光，能看出来吗？这高光蛮好看的，就是我刚刚看到它的颜色感觉是香槟色，但是我现在在镜子里面看我这个脸的两边，就是尤其是这一块颧骨的这一块，我觉得它是有一点偏金色的，然后我这块下手有点重，你们看它闪成这样子。我把它用在鼻子上，看看合不合适。用在鼻子倒还蛮好看的，立马这个鼻头就挺出来了，有没有？这个高光我喜欢，推荐你们去买。就是你们不要看它这么大一块啊，但其实它的价格不是很高，我印象中好像应该是30几美金的样子吧。它这个大的一块的话，应该没有 Laura Mercier 那个大吧，我不记得克数了，这克数是4.5克，但是我没有去实际的比较过，但是它看上去蛮大的，其实能用很久，细腻的粉质，然后里面带有这种偏光的这种折射点，去能够让你的这个皮肤看上去是那种砰砰砰砰起来的这种感觉。现在我的颧骨这一块，我觉得相当好看耶。
就我这个系列的高光其实有好几个颜色，我买这块是比较偏香槟一点的，其实还有一些偏粉一点点，或者说偏金一点点，你们可以去挑选一些自己比较喜欢的颜色。我们下来要开我最期待的一个包裹，就是这一袋。这一袋不要看它包装就是最破，没有盒子，但这一袋是最贵的。现在眼线跟睫毛也画好了，这个眼妆就完成啦，拉近给你们看一下。这好好看啊，我好惊喜啊！好在我最后一个试的是它，不然我又要擦掉。